第23届国际急诊医学会议今日伫台北国际会议中心开幕，咱的总统罗清德亲身去参加，嘛分享咱的防疫经验。也针对明年咱的健保总额来超过9000亿，卫生部长邱泰源是强调，暂时也未起健保费。 新冠疫情期间，急诊医护人员伫第一线社区体检工作，佮利用远距医疗，互轻症病人伫厝线顶看诊，避免急诊人伤过济，甚至连海外华侨也适用。安尼台湾在地急诊医疗经验，透过第23届国际急诊医学会议，分享互全球65个国家超过3000个学者专家进行交流。因为我们还有涵盖到国外的侨胞。 所以事实上，我们这个远距医疗不是只有在台湾，等于是它开放给全世界的侨胞使用的啊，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创举。按过病院急诊欠人力的问题依然无解决，最近在野党立委提出修改健保法，希望将点答保障入法，提悬医护人员薪水。健保会19开会讨论明年健保总额成长率，无论价推估或者是关推估，总额拢超过9000亿。 2015年安全准备金比1个月较济，暂时未起健保费。不过，若修法通过，健保点答保障1点1块，到时阵健保财务增加，是毋是起健保费，恐惊还佫有变数。健保改革、医疗政策的改革、医疗体系的改革一起来，我绝对有信心，1年内一定让点值达到大家满意的地步。卫福部长邱泰源佫表示。 应该由健保支出到回归健保，无加部分会由公务预算来执行。另外，最近外界咧讨论的迫害罪，邱泰源强调未废除，不过参考其他国家的做法，比如日本优先式的概念，佮扩大使用对象，互司法更加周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